OK， 接着讲我们的极速傻瓜微积分。那么上面2节课呢，我们通过2个例子，一个是求圆锥的体积，一个是求这个蓝色阴影部分的面积。那么我们讲解了微积分它解决一个问题的大概思路。那么这中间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式子，就是这个式子 x 平方乘以 dx 等于 d 3分之一 x 3次方，对吧？这式子2道题里面都用到了，所以它是一个关键中的关键。那么这节课呢，我们就从这个式子来开始讲解，引出这个微积分里边很重要的一个概念，叫做导数。导数的概念。那么我们还是先把这个式子抄过来啊 ，x 方乘以 dx 等于 d 1/3 x 3次方。那么我们给它变个形式，变成两边同时除以这个 dx， 就变成了 d 1/3 x 3次方除以 dx 等于 x 方。那么我们来理解一下这个式子。我们说分母是 dx， 我们之前说过 dx 就是表示 x 的微小变化，对吧？你在什么东西前面加个 d， 就表示这个东西的微小变化，非常非常小，要多小有多小哈。那么说 x 发生变化的时候，它肯定会导致什么呀？导致1/3 x 3次方也会发生变化，对吧？因为它是正好是 x 的函数嘛，所以它也会有一个很微小的变化。那么我们把它们2个微小的变化的比例就叫做什么？就叫做这个1/3 x 的3次方对 x 的导数。什么对什么的导数，就是什么的微小变化与什么的微小变化的比例，对吧？你比如说 y 对 x 的导数，我们随便写吧，比如说 a 到 b，a 对 b 的导数是什么呀？就是 a 的微小变化比上 b 的微小变化，它们俩的比值就叫做这个导数。所以说导数的概念，我们首先要理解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擦掉哈，然后我们这样，我们把它写成 y 等于 f(x) 等于1/3 x 3次方。那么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什么呀？写成这个 dy 必上 dx 等于 df(x) 必上 dx 等于 d 1/3 x 3次方，对吧？必上 dx 等于 x 方，对吧？那么这几种写法都是可以的。然后或者我们可以用撇来代替 y 撇等于f撇 x 等于1/3 x 3次方撇等于 x 方。这种写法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这种叫完全等价，这完全是一个意思。那么我们再从几何的角度来看一看，那么这个比例它到底是个什么意思，对吧？我们这样，我们画一个函数图像，我们把这个1/3 x 3次方这个函数图像画出来，对吧？大概是这样的一个函数，对吧？那么左边也还有，对吧？关于原点中心对称，对吧？这是 x， 这是 y。然后呢，不妨说这个这样，这个点呢，我们把它叫 x 是3吧，对吧？我们算一下 y 应该是多少 ？y 应该是1/3乘以27，也就是9，对吧？这个比例有点不太对称啊，但是比例不太对，但我们就先画成这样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要求什么？求在 x 等于3这个地方，它的导数是多少？我们一般这么写，在 x 等于3这个地方，这块画个竖线，对吧？这个的导数是多少呢？那么我们说，首先 x 等于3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就先看 x 的变化。那么我们先让 x 发生一个微小变化，从3变到什么？变到3加 h， 这是发生了一个微小变化，对吧 ？OK， 往上画。那么这个时候你会发现 y 这个1/3 x 3次方也会跟着它会发生变化，从9变到了1/3 3加 h 的3次方，对吧？那么我们来看一看 x 的变化，就是我们画的这个看红色这一小段，对吧？那么1/3 x 3次方的变化是什么呀？是绿色这一小段。因此这个东西如果你从几何的角度来理解的话，其实就是绿色这段比红色这段。那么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不是这个斜率的定义啊，对吧？如果你我们说把这2点连起来，连成一条直线的话，那么这个东西实际上是什么？就这条直线的斜率，对吧？这直线的斜率。那么我们在这边也在接着往下写啊。我们说 x 从3变到了3加 h，1/3 x 的3次方从9变到了1/3 3加 h 的3次方。
因此 x 的变化是什么？3加 h 减3嘛，对吧？x 立方的变化是1/3 3加 h 的3次方减去9。那我们来化简一下。化简之前呢，我们要说哈，我之前说过这个 dx 它是非常非常小的，但是我们看这个 h 对吧，明显还不够小对吧？那么我们得让它变小，怎么变小呢？我们加这么一个符号 lim 对吧？它是英文单词 limit 的前3个字母， limit 是极限的意思，所以这里呢我们就引出了这个极限的概念。那么在什么时候的极限呢？我们得让这个 h 趋近于0。h 就是德尔塔 x 嘛，我们说这个德尔塔 x 要多小有多小嘛，所以我们不妨就把它写成 h 它趋近于0。我们看这个式子它等于啥，对吧？就是 h 要多小有多小，对吧？我们还是抄过来。我们看这边就是3加 h 减3，就是 h 上面呢是1/3，这个27加27h 加9h 方加 h 的3次方，那么减去9，接着写，它应该等于 lim 对吧 ？h 趋近于0 ，h 这块是这个9 37 9，这个约掉，剩下的是 9h 加上3h 方加上1/3h 的3次方，这个等于 lim h 趋近于0 9加上3h 加上1/3h 方，对吧？那么说 h 趋近于0嘛，就是特别小，对吧？所以其实这一项就会变得跟9相比就会变得特别小，这一项也会变得特别小，因此我们可以直接把它俩忽略，也就是说 h 趋近于0的时候，它就等于什么呀？它就等于9，等于9。OK， 所以说呢，我们就把它就算出来了，就是说3/x 立方在 x 等于3处的导数，它实际上是一个极限的概念。然后我们利用这个 h 趋近于0，对吧？我们就能得到它应该得9。那么我们如果再从这个图上看的话，对吧？图上看的话，我们说刚才这个 h 啊，它还不够小，对吧？还不够小。那么如果我们再取再小一点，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取一个的话，那么这个直线呢就会往这边有一个偏转，对吧？来看一下，相当于这块有一个偏转。那么随着 x 变得越来越小的话，实际上呢，这条直线就变成了这个点处，这个曲线的切线，对吧？这个曲线的切线。因此呢，我们说，严格意义上来讲哈，它的几何定义实际上就是3/x 3次方这个函数它的曲线，我们把它图像画出来，在 x 等于3这个点的切线。那么这个呢就是这个导数的定义。那么下面呢我们会再做一些导数的练习，不过这节课先讲到这里。